儿童咳嗽厉害，怎么快速止咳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刘伟华，西安市第一医院儿科副主任医师。儿童咳嗽厉害，快速止咳。快速止咳呢，它一般用的药，咱们都是用的是中枢性的镇咳药，通过抑制这个咳嗽中枢来进行这个止咳。但是呢，对儿童来说，咱们还是避免使用这些中枢性的镇咳药。儿童咱们通常还是使用的一些止咳化痰的药，中成药呀或者西药这些药，所以尽量我们避免使用的是儿童使用这个中枢性的镇咳药。但是中枢性的镇咳药一般用在一些惊咳，比如百日咳呀这一类，或者咳嗽特别厉害，甚至一个整夜或者孩子咳嗽都不能睡着，咱们会偶尔会使用一些，但不能把它作为一种治疗，就是说常规我给娃一咳嗽就使用点这种镇咳药，这个是绝对不推荐的。儿童还是常规的疾病，还是咱们主要用一些止咳化痰的药。另外你过度使用的这个中枢性的镇咳类的药物，虽然你缓解了这一阵的咳嗽，但是它可能会引起后续的一些问题，比如孩子有其他的问题，肺炎呀或者大叶性肺炎呀这种严重的疾病，你用了中枢性镇咳药，反倒把这些疾病掩盖了，这就是很麻烦的。所以儿童一般情况下咱们是不使用中枢性镇咳药的，也就是说通常咱们理解的快速止咳药。